这药怎么那么甜呢？红糖水。怎么肚子疼？发什么愣啊？没有，没发。够浪漫的。哼。喝什么喝？没有，红糖水，饱嗓子齁着呢。我看你像喝了醋。哎，能听出他们放什么歌吗？放什么歌跟我什么关系？我管他放什么歌。哟。了你，嫂子让我喊的，他不是听你喊到明年是吧？不是，别喊了。我个人觉得 ，Jobs 对世界的贡献远远大过 Bill Gates。No， 有些事情你需要清楚，微软系统是通过数据整合我们的生活。它会彻底影响我们的生活方式以及我们的生活习惯。Jobs， 我承认他是一个有独创性的发明家，但仅此而已。我倒是要看看他的苹果到底能够发展到第几代。他是有突破，但他只是突破。但比尔盖茨不一样，他是征服，无所不能的征服。你说的没错，但是相较于控制，我更喜欢突破。所以你骨子里面还是喜欢那种海阔天空的男人。看来你是好酒量啊。你有没有发现喝酒这个事儿很有意思？嗯，有的时候一杯就多，有的时候呢，怎么喝都不多，分人分场合，